Просто мы местные вот эти зяблики, нам интересно посмотреть. 章鱼啊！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哇，好厉害！哇，真的，哦，真厉害哎！居然还能有八爪鱼这个地方。好厉害！小可白妈了。跑出来了，然后就这个是什么鱼是吧？这是八爪鱼，啊，这个是章鱼。嗯，这个回家煮煮，然后跟可以可以一拌，老好吃。牛逼！老公，你来呀！